夜半3更，你敢独自一个人上厕所吗？在那些童年听过的鬼故事里，那可是鬼经常出没的地方。今天小霞要介绍的这部电影《怪案》，讲的就是发生在修道院厕所里的诡异故事。故事要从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说起。修道院的姑娘们都已睡下，夜静悄悄的。角落里的一张床铺上，安娜翻来覆去，辗转难眠。虽说人有3急，可这大晚上，安娜也不敢一个人去上厕所呀。身旁的小美睡得很沉，怎么也叫不醒。无奈的安娜只好打起手电，壮了壮胆子，走向了厕所。安娜推开了门，厕所的灯坏了，屋子里漆黑一片，只有手电发着微弱的光。匆忙上完厕所的安娜正要离开，空气中传来了木板被推动的声响。被吓了一跳的女孩转过身，紧紧地盯着那扇门。就在这时，一双布满伤痕的手突然从背后出现，死死地抓住了安娜的脸。一声凄厉的尖叫响彻在黑色的夜空下。第二天，修道院院长花姐在厕所隔间里发现了安娜，可此时的安娜已经被吓得神志不清了。自己学校的学生出了这档子事儿，传出去难免会引起议论。花姐立刻封锁了消息，不允许任何人提及此事。可是越是避而不谈，越是有人好奇。学校里的辅导员对此事十分不解。说起这个辅导员，为人温柔体贴，平时主要负责解决学生的心理问题，因为业务能力出众，收获了成千上万条好评，因此被同学们亲切地称为千条姐。因为千条姐善解人意，又能保守秘密，所以来找她谈心的学生很多，小美就是其中一个。小美是一个有抑郁倾向的孩子，修道院枯燥压抑的生活让她苦不堪言，时常被老师批评的她甚至会产生自虐的行为。这一次安娜的遭遇更是让小美自责不已。千条姐耐心地安慰着小美，心里却对那晚厕所里发生的事儿更加好奇。又是一个深夜，指针指向了12点，千条姐仍然在办公室里。令人不解的是，她掏出笔记本和签字笔，整整齐齐地摆放在桌子上，然后打开了录音机，静静地坐着，好像是等待着什么人的到来。可是这大半夜的，连保安都回家睡觉了，学校里除了千条姐哪还有人呢？除非她等的不是人。就在这时，钢笔突然掉落，千条姐正俯下身，目光却不自觉地向左看去。书桌底下出现了2只女孩的脚，千条姐缓缓地抬起头，原本空无一人的椅子上，此刻正坐着一个面色惨白的小女孩。这要是换了旁人，恐怕早就吓破胆了。但千条姐丝毫不慌，甚至熟络地和女孩打起了招呼。原来女孩名叫小一，性格孤僻，沉默寡言，生前就没什么朋友，旁人见了直躲，死了以后变成了鬼，更是吓人。作为鬼魂的她，时常在学校里飘荡，经常半夜3更出来吓唬人。那晚厕所里抓住小美的就是她。但善良的千条姐不害怕女孩，甚至愿意和女孩做朋友。为了帮助女孩解开心结，千条姐总是深夜在办公室里等待着，听女孩诉说她自己的故事。千条姐不知道的是，深夜的校园里除了她，还有一个在教室里罚跪的女孩。这个名叫小丽的女孩就在雷雨交加的夜晚死在了学校的操场上。接连发生2起诡异的案件，学校也瞒不住了。赶来查案的警察阿伟在初步调查后带走了学校保安六叔。六叔当保安很多年了，平日里待人和善，还给千条姐张罗相亲呢。这么一热
热心的老大爷要说是凶手，千条姐那是100个不相信。可案发现场只有六叔一个人，手无证据的千条姐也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六叔被抓走。另一边，意识到事态严重的学校不得不采取对应措施。老师们提议，我们一起祷告吧，让神来保佑我们。拜托，不是小霞我说啊，如果祷告有用的话，要警察干嘛呀？话虽如此，除了祷告，老师们还是商量出了一些办法。这案子总是在晚上发生，那就早点下课，各回各家，各找各妈吧。大晚上的没事别跑到学校里瞎晃悠。这校规一出，学生们自然是满心欢喜的遵守。可习惯了深夜工作的千条姐，一天不加班，那是浑身难受。到了点儿也不回家，就喜欢待在办公室里。这不，有一天深夜，千条姐照常在办公室等待小一的到来，不知不觉竟睡过去了。突然一声门响惊醒了千条姐，恍惚间一道黑影从门口闪过。千条姐觉察到不对劲儿，立马跟了上去。黑影似乎有意引导她，竟然将千条姐带到了那个诡异的厕所里。千条姐悄悄地推开门，屋子里安静极了，似乎没有什么黑影。正要离开的千条姐突然发现自己身后站了一个人，她假装镇定地转过头，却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。修道院院长花姐正紧紧地拽着手中的绳子，吊起了一个奄奄一息的女孩，而这个女孩正是小一。一声尖叫过后，千条姐从梦中惊醒，稍稍平静下来。千条姐一琢磨，不对呀，小一明明说是自杀的，可梦里却是花姐勒死她的，难道这背后有隐情？不行，我得去找小一问个清楚。趁着月黑风高，千条姐回到了学校，却被一阵哭声吸引。她循着声音走过去，杂乱的教室里，一个女孩正背对着门大声地哭泣。千条姐悄悄走上前，搭上了女孩的肩膀，还没出声，却见那女孩一哆嗦，吓得钻进了桌子底下。刹那间，千条姐认出了那张脸，这个女孩不就是刚刚死去的小丽吗？按理说你是鬼，我是人，要吓也是我被吓到啊。小丽成了鬼，反倒被人吓到了，说出去可真是丢了鬼的脸呐。看着瑟瑟发抖的小丽，千条姐柔声安慰：你别怕，正好，快告诉我谁害了你。就在这时，门外传来了一阵脚步声，不好，有人来了。无视校纪校规，半夜潜入学校的千条姐被花姐逮了个正着。花姐可不是什么善茬，平日里喜欢体罚学生，因此还和爱护学生的千条姐结下了梁子。这不吗？正好借着违反校规的借口开除了千条姐。千条姐一琢磨，这不对呀，你一定是做了亏心事，怕我发现。勒死小一这事儿我还没问你呢，说不定这次小丽的死也和你有关。可口说无凭，想要证明花姐是凶手，没有证据那是不行的。趁着午休的时间，千条姐悄悄溜进了花姐的办公室，偷出了小一的档案。而就在这份档案里，千条姐发现了小一上吊的照片。果然，花姐跟小一的死脱不了干系。面对千条姐的逼问，花姐终于将一切和盘托出。原来花姐以前也是一个辅导员，小一当年就是她的学生。小一是一个有心理障碍的孩子，因为性格孤僻，所以在学校遭受到了同学们的排挤。不堪侮辱的小一最终在学校的厕所里上吊自杀。可是大家都是成年人了，这毕竟是花姐你的一面之词。千条姐怀疑事情没这么简单，就拜托警察小哥阿伟查找当年的资料。可谁也没想到，这一查竟然查出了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消息。小一自杀后的第2年，小一的爸爸掐死了自己的老婆。本来这就是特别简单的谋杀案，可奇怪的是，小一的爸爸被抓后竟然说自己当时像被某种力量控制了，不知怎么回事，突然之间就对自己的老婆动手了。巧的是，这段说辞和六叔被逮捕时候的说法一模一样。
那个雷雨交加的夜晚，六叔也是突然失控，掐死了小丽。脑海中一个念头一闪而过，是小一，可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瓢泼大雨中，千条姐不顾一切地冲向学校。她知道只有小一可以解释所有的疑惑。漆黑的窗户隔开了生与死，却也架起了沟通的桥梁。置身于黑暗中的小一终于向千条姐吐露了一切。正如花姐所说，小一在学校里总是受到同学们的排挤，甚至经常受到老师的责骂体罚。无人理解的她还要受到父母亲的虐待。在无尽的绝望和痛苦中，小一选择了自杀。可在上吊自杀后，他拥有了报复的能力，于是他操控父亲掐死了自己的母亲，让父亲身陷牢狱。为了能够获得一个朋友，他还利用六叔杀死了小丽。这边小一说的是若无其事，可听故事的千条姐却是不寒而栗。安静的空气中悠悠地响起了小一的话：这一次你陪我去地狱吧。千条姐大惊失色，我把你当朋友，你拿我当黑头，想挤就挤，想除就除啊！想到这里，千条姐赶忙转身向外跑去，可她没想到门外等待着她的是被操控了的阿伟。慌不择路的千条姐跑上了天台，漫天大雨里响彻着千条姐绝望的求救声。可是没有人会出现了，迎面而来的只有发了疯的阿伟和丧心病狂的小一。这个面目狰狞的男人冲上前来，掐住了千条姐的脖子就往地上摁。瘦弱的女人哪里是阿伟的对手？那所有的反抗和挣扎就如同隔靴搔痒一样，没有任何的作用。就在这时，角落里传出了一声尖叫，一个黑影冲了出来，是小丽。他一把抱住了小一，随后一转身跳下了楼。失去控制的阿伟松开了手，倒在了地上，一切归于平静。可惜的是，哪怕突然出现的小丽也没能拯救千条姐。在这个获得了所有真相的夜晚，千条姐也死在了大雨里。看完这部电影，小霞要提醒屏幕前的各位，不论是下班还是放学，咱们呢都早点回家。这半夜三更的，碰上鬼还算你运气，要是碰到坏人，咱也不怕。拍着胸脯告诉他们，你是我小霞的粉丝，敢吓唬你，你就不信小霞半夜去敲你们家窗户吗？什么都不说了，既然想要小霞罩着你，还不赶紧关注？